猫山王榴莲千层，姐妹们，它是有8层榴莲果肉夹心的，而且用的都是动物奶油哦，太优秀了吧！分了2块给我妈。软糯香甜，绝了！真的好吃啊！它真的是满满的榴莲果肉，姐妹们看。爱吃榴莲的姐妹一定要冲，不好吃你们回来打我。哇，这个果肉。